新绿洲，全家人共享的天堂，也是孩子成长的乐园。我们希望每一个家庭成员都能在这里找到属于自己的快乐，这就是新绿洲的理念。新绿洲是一个全龄社区，无论是小朋友还是爷爷奶奶，都可以在这里享受欢乐时光。与亲朋好友共度假日，都是那么惬意自在。你可以在宽敞明亮的厨房准备美味饭菜，也可以在这种下幸福的梦想。无论是在工作还是在休闲的时候，这里就是你和家人一起生活的天堂。如果你正在寻找这样一个理想的家，那就赶快加入我们的行列吧！让我们一起创造更多美好回忆，享受幸福的家庭生活吧！回家即是欢乐声，下楼就是游乐场。